你就买这个呀，给你的，吃了心情会好一点。我不吃，那你帮我拿一下。怎么样？要不要再来比试一局、啊？ 我跟你说，上次我输给你，纯属是因为我累了。现在才是我的实力。我告诉你啊，不要以为你把娃娃粘在这儿就能阻挡我的视线。 快来看看，哎呀，抓没了！好厉害，就是。哎，呦你看了！太厉害了！哎，你是没机会了，清盘呢。你知道吗？在古代，只有擅长巫术的神婆才会用这种法。我就是神婆，我抓上这个以后，回家扎你小人。 人总是会有失误的。要不要让我来一下？ 厉害了！厉害了！么啊？你怎么每次运气都这么好啊？那奖励你的银杏，这<说>、嗯、好吃吧？<laughs> 收拾完回家了。 我跟你说，朵拉的合同已经签了，所以你马上就要跟朵拉一起演戏了。我得好好给你找个表演老师上上课，好好学，知道吗？嗯、走吧。那，你你没事吧？哎，你怎么了？过过敏？过过敏？银银杏过敏？ 啊、嗯，不是你，你别在这睡啊！哎，志、哎、远，志你醒醒！你还好吧？想不想吐啊？小心！啊，不是，你不有喜欢的女生了吗？怎么还靠在我身上？真当我是哥们儿了？哎哎，小心啊！ 要不要去医院啊？怎么对银杏过敏啊？你对银杏过敏，干嘛还买银杏啊？几千年了，习惯就好了。还几、啊、千年？真把自己当外星人。我也是第一次见，吃银杏能把脑子吃坏的。哎,哎，小心、啊！嗯

你怎么在这儿？赤羽呢？赤羽，赤羽楼上睡觉呢，他有点不太舒服，你好好照顾他、啊。哪来这么多娃娃？掉的，拜拜<白>。